Constant。我叫 Summer。係我知嘅。sorry 啊，我叫阿傑啊。阿傑你好。Summer 你好。看見你疑惑上訴有錯，這計算和實情差太多，一起共處之後更不妥，作息跟喜好也剛好反轉，怎麼好？當所有人都無憂無慮咁享受緊 Alice 帶俾佢哋嘅幸福，你哋仲等緊啲咩？射燈煙火 condom 今晚飲啦！盡興嗎？係時候開心下，就信我熱情地起舞吧！人生一轉眼，錯過派對就最慘，靈魂由內而外也全靠我 Alice， 生生代領約。心情好着樣，不必再怕節日覺得荒謬。問問我，只一秒我就計到 constant， 渴望實現 union， 快樂熱烈 Alice， 慶賀大熱，請跟足呢個節日攻略。我買完就走㗎啦。唔好住啊！你想做咩啊？我想話你呢一個係牛油果，呢個先至係番石榴啊！你識變魔法㗎？真正好嘅番石榴咧係翠綠偏白，手感沉重，淡淡清香。第一部果實呢個位仲要微微張開，就係番石榴成熟時。你好識揀啊！我冇揀㗎，我一攞就係。看你那瞬間脫離俗套又羞怯，輕輕笑兩聲不得了，面前畫面會定格嗎？若無捉緊這毫無預計的瞬間，我只怕可一強難可再傳說那一種戀愛。十全十美的孝證，合情合理，自然認地，每分每刻都心領，潛意識已結合兩顆心靈，與你共處感覺純正，如何應繼續用歲月證明，天真但美麗愛情，到達幸福也淡定，常期待刺激新感覺，否則我會悶到發瘋。能投入世間走一趟，傾住顏色很奔放，可開創新境況。其實問心我亦未能盡明白，來日幸福今天經已達成嗎？仿似坐搶船，一切不驚怕，太平靜卻渴望浪花。佢唔係我 constant， 都唔係我 contradiction， 佢係我愛嘅人。你愛佢？你愛我？當佢嗌你個名嘅時候，你會打冷震、興合合、迷迷糊糊睇唔到嘢，嗰種心跳嘅感覺，唔係就係愛咩？我諗應該係。你話咧？係。是如此斗膽意念，未知是否一擊退就碎，仍肯登對，或全都拋開顧慮，踏上是瘋癲之旅，無視旁觀的反對。如若不想枉過，如若不想枉過，愛慕的人，若兩方信任出了問題，或某方過濾激發問題，話你知最核心那問題是兩方最內裏沒聯繫，排1000次都冇用，全無從投訴，其他的結局不理會決定，勇於放縱與
99.9% 會失敗，BB 車都撞得散我哋。肯定，我肯定，我哋會揾到嗰0.1% 嘅幸福喺邊。這是與你的冒險，天高海闊，和你去飛數字難去推理，心中感覺還有最估不到意外的石榴清新香氣，是記憶是一世共鳴，就一睹這旅程，共探索相愛路徑0.1可。